嗨，大家好，欢迎收看《神操作漂亮》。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阿曼，我是低潮，我是冷面。在开始之前呢，要先跟大家讲个非常不好的消息。哦，有什么？怎么了？悲报？怎么了？这是我们的最后一集了。但是，有一个好消息。您的这个最强之选，谢谢万婷，谢谢你们。成功的挺进 HK 之友啊！那当然，既然这样说的话，冷妹是不是就是选 HK 的呢？我们来看一下你今天带来的精彩片段。没问题，我今天选择的哇，竟然是这个闪电男对上 BM。OK， 那首先看到其实目前来到11分半。OK， 这个闪电男是三路全破的部分。这个 BMG 想说哦，三路全破，冠军直接顺开啊，往前开，顺滑接大，哦哟。哦，后面有关到海牙。对，其实这个团战画面非常的混乱，一度以为 BMG 哦好像要直接结束了，可是没想到闪电狼竟然哇极限上高地守了一波大的呀。OK， 那这边细节在哪？我们来看细节在哪？对，首先呢可以看到，虽然说是三路全破嘛，对，可是双方的经济呢反而是差不多的。对，好的，那这边。其实冠军这个部分想要开的时候，可以看到他直接大绝，先放慢速度好了，大绝，然后是直接再搭配一闪，把这些人都顶起来。对，但重点是呢 ，OK， 这个开就会变成说有点分散了。首先是冠军在这里，然后呢，主要的输出点都在很后面呢。没错，对，时间跟不上啊。对，这样子就变成说呢，好。这个韦泽的部分，其实他还没有开解控的这个部分，对。然后重点是这个美娜，后续在接控制的时候，其实也没有接上，反而这个时间点，奶绿这边找到机会，绑住这个凯的哈雅，对，让这个哈雅其实没有办法做一个进场的处理，对，最重要的伤害没有跟上、再来。其实闪电狼后面这个三人输出都是输出的非常的舒服、然后后续就奶绿再把这个哈给换了，后续 BMG 已经没有伤害，因为他们中路是一只朵莉亚，然后莫拉这个部分也没办法刷到任何的伤害，然后成功守住这一波的团战。所以其实这边啊，谁在秀，我只能说，虽然这个开战看起来其实有点太急，因为队友跟不上嘛。可是我只能说，还是得要靠我们的绿神。哦，又啊，又是我们的绿神，竟然可以在最重要的关头成功哇，顺利开了这个哈雅。我只能说，这波在这个位置就是最关键的。他非常冷静啊，对，非常冷静，对，就对方已经这样开，画面很乱的时候，他还是知道，我只要做一件事情就可以。让这个团战不会一波就被带走。没错，而且我已经尽力了，非常尽力的找寻团战。没错，而且他也不是就在被开的时候，整个阵型乱就退的路线啊，就一直往后缩。对对对，就直接站跑一些很奇怪的位置，只为了自保。对，其实我觉得这一波冠军已经开得很好，因为你看他招暗完，他的血线是很好的。是，我这真的是奶绿这一把，最后这个判断很好了，他把 BNG 所有人锁在后排，那 BNG 看到哈雅被绑住之后，又全部人回来。帮太牙，反而让前面的人孤立无援。没错，没错，没错。哇，也蛮超乎意料的，就是你讲了这个一整个赛季的 HK， 在最后一刻变挂了。没错，赢了这个4-0 One Team 还不挑他们呢、啊。不是 HKA 打 One Team 有点太轻松，我挑不到什么好的团战。你说你原本想说你叫个外送，然后一边看一边吃。对，外送还没吃完，已经打完了。我已经很尽力在挑了，真的。没东西，没办法，太难选啊！好了，那没办法，你选的呢？那当然还得是闪电狼跟 BNG 啊，还是闪电狼跟 BNG 啊？对啊，导播先带一下我们现在的画面哦，我看一下。不过我挑的是这个第一场。第一场就是他们，因为第一场是BNG 前面的顺风其实蛮不小了，可以说蛮大。他们到15分钟到这个时间点前，他们都压闪电狼在打，那也差一点就差剩一座高地，闪电狼就没有塔可以守了。但就是从这边从这一波开始嘛，那大家从一开始先看这个上路兵线哦，可爱是带的很好的，他已经把他带过河道，带到快一塔的对面一塔的附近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的龙马是，这时候龙马是已经要靠正面了。
然后呢，小青看到罗马肖，他也没有选择接兵线，他选择吃到，因为正面闪电狼看到 BNG 是有在动凯撒的嘛，所以小青怕自己来不及，然后怕自己来不及，所以先过来。哦，不过 Neo 呢这边想要探草的时候，反而发现了一点失误哦。被绮罗这样踩一套，然后就被就这样被烧死了，直接融化了。然后燕燕也急着进场，反而在被第二套技能转好的绮罗给带走哦。嗯，哇，那从这边开始，BNG 前面建立的优势就真的是全盘皆输啊，不存在啊。对，从头在这边其实后续是没有再有人头的掉落了，那只是有更多的交战。不过呢 ，BNG 是在最后时间还是被打退了，没办法摸到正面的，尤其是小詹呐、啊，没办法限制到绮罗来吃凯撒。现在这闪电已经全部人在往前压了，那只留一个绮罗来把确保魔神凯撒了。嗯，然后吃到这个魔神凯撒之后，闪电也是成功的拿下了这一把。哇，那我觉得这一把，当然呢，从这一开始的画面看起来，其实问题还是会出现。一开始还是现在 Neo 了，然后或者也可以说绮罗其实玩得很好，因为他消失在这个地图上的视野已经很久了。对，是，所以 Neo 没有办法，他一时间没有判断到绮罗在哪边，所以他就要盲探草。那 他盲探草一定是探这个嘛，还有这个，还有这个，这三个草。那你看到 Neo 已经有先探 Neo 已经有先探这个草了，这个草关键 Neo 先探。嗯 ，Neo 第一个闪耀之光有先炸炸他脸上。但后来他选择再炸上面那一个的时候，哇，没有想到狡兔三窟，兔子在第三个洞里啊，一个绮罗飞出来把力量给踩了，而且没有想到是一波就死了、哦。对，那个伤害有点太高了，他没有算到，没有算好绮罗全部的伤害。而且 Neo 的出装，他力量的出装一直以来都跟西西比较像，一模一样，他都是鞋子，然后爆裂皇冠、密咒接目光，他基本上前四件装不太会变。所以代表他前面是没有保命装的、嗯，那这时候被绮罗一套秒杀，是什么保命装都换不到，然后就直接走了。哇，所以从这边开始也得说这个绮罗这一把，哇，小詹真的是不愧是我吹了一季的打野，还得在最关键的局面站出来了，其實、這個、太强。这有简单来说，就是这一波其实也没啥好看的，就帮你翻译一下。哎、欸，你爱小詹？当然哦、喔，詹哥好不好？特别挑一波，特别挑一波来吹他，完全只是为了想要吹他。没错，就像我刚刚也在吹奶绿一样，嗯，就是想吹一下嘛。啊，当然当然，对，我们都有那个主题啊。那你这一季的主题是什么？ Oh. 你看他这些主题吹奶绿，跟吹 HK 嘛。对，沒錯，我这一季的主题吹小詹，那现在换你啦。我这一季的主題你是负责黑，你这哪有乱讲？乱讲！我这一季的主题，大家得罪很多人那样，一直都有 get 到高情商的推荐。哦，高情哇！就我要让大家有点拗口。GCS 不是只有两队，不是只有三队啊！真的有这么多队，代表先发上场的选手至少也有个二三十个人。然后当一直想要让大家给要照顾一下大家，对对对，全面一点哦。那当然又没有他们两个都不选这个，HK 打 One Team 的嘛。那我只好挑一把，怎么讲那么委屈啊？对，那这一把的话，因为它这个片段比较长一点点，它算是我自己觉得，因为我很喜欢拉扯，对对，这种拉扯的艺术，肯定对对，很好看。这一把的前情提要是这个伦哥啊，大家可以看到，对，我们先这个，因为他也蛮快的，所以我就先快画重点的。伦哥在这边，对，倒数十秒，还没火、啊，送了一个头啊！对，我记得非常的清楚，他在红区的部分，对，在我们红区，一技能直接空掉了。然后这是这个会战的第一个重点，那第一个重点在哪里呢？在这里，好，大家看到有一个在非常远的地方，没错 ，NK， 对对对，等于是野凯都不在，哇，但是三打五吗 ？HK 还是可以在这里接下这波团战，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元速度哦，对。吃这个魔龙，正常来讲倒也一个不在，当然在 One Team 视角也可能是五打四啊，所以他们打的也非常非常的慢哦，试探性的乐多去刮，然后把位置一样卡住，嗯、对，这个时候提防了，吕布才露头啊，对对对，这时候吕布来，而且但是位置是非常非常开的哦，然后还是吃下来了，非常的安全，再试探一下，可是这一波稍微往前插的时候被反打了，必须得直接回打，嗯、但这个时间点啊、哦、拉了 NK， 可是伦。将功赎罪、啊、英雄的进场，没错，最后一个这个及时赶到战场，全部收割、啊、但我反而觉得是 NK 进的好，对，就是他们跟三个人的那一边原本是隔开的嘛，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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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但是找到一个破绽点的时候，他也知道自己这一波一定要上，一定要去卖，然后这个地方就可以交给自己的队友来解决。我们来看稍微慢一点点的这个数，冷人这波我感觉反而是比较像是一种基本操作，你知道，嗯。
就是这、啊、就反正一闪进去切一波。基本上这一波就是用篮球来讲，就是 NK 已经晃倒了两个人了，然后丢了一个空中接力，然后轮只是把球放进去灌进去啊。对对对，但其实80%是这个 NK 已经先做到事情了。对，但还是可以看一下这个分开的站位，可以看这一边小地图这一区，嗯，对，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站位。然后这边吕布会过来吧？啊，不过他好像是走这里啊，对。來就是从侧边进场，没错，稍微看慢一点点。光听这个阵容吃龙其实也很慢、啊，对，而且一开始演员是没有到的，演员是慢慢才赶过来。对，没错，凯文第一时间被稍微逼退了一些些。好，吕布到了，在这里，他选择是直接用交位移进龙池，然后右半边三个人的拉扯已经就是很极限了、嗯。那其实到这里，整个阵型还是非常非常糟糕的、哦，毕竟。这个是完全没有办法一起打架的，没错。那凯文上去卡的时候，另外两个人我们双 C 位哦，在这里这个位置，嗯，这边对，给他画一个皇冠，嗯，对，这个双 C 位这边一起被乐多给逼开，没错。对，然后正面凯文继续拉，其实这个魔龙他们也知道高几率是不关他们的事，哎、欸，他们有 debuff 啦。对，但他们想要的还是要赢这波团。这个时候有一个人关键跳出来，插了一刀。这个火神之剑，喵，突刺，插了一刀，漂亮的，捅穿自己主堡。插完之后发现，哇，有点危险。应该是我觉得应该不是插完之后觉得怪，应该是主抠下要吃完就退，没有要打。对，他变成他站的有点靠前、哎，他怕被犯规。对，所以他这边要赶快退的时候，刚好又站了一坨，所以他这里要开大，然后自保。但你可以看他们的这个剩下的队友的位置。跟这个乐多前面已经逼完了对方嘛，嗯，这时候莫拉没什么没有招啊，对，但是他是有瞬移的，所以他退到那边，我相信这边基本上全部人都是要 go home 了，对，就没有人要打，对，所以这边开了一个大绝之后 ，NK 发现 OK 这个阵型非常非常的糟糕，伦伦应该也告诉大家我要到了在这里，所以 NK 选择直接上，对，哦，哇，这反正在后面切的非常好哦，然后反而对，就是赛前的时候其实我们在。选片段的时候 ，Disa 老师也有讲到这个点。对于One Team来讲，为什么不能？哎、欸，我播比赛的时候就讲了啊、哦，好，你又再讲了一次，没错，对，这个他们一开始没摸到凡恩，基本上不会赢的、哦。这个地方最关键的就是阿峰的凡恩打不到，对，所以 HK 不是 HK 这边也清楚知道，只要阿峰还能打，那就可以继续作战。那One Team则是因为碰不到，所以选择退了。哇，那后续的话就阿峰在这边基本上全程输出，嗯、然后伦伦从这里进来。一直追击哦，你看阿峰还可以教瞬移往前去做追击。对，那最后 One Team 也是勉勉强强收掉这个防恩，伦敦已经没办法处理了。没错，所以我觉得这种会战是我特别喜欢的地方，就是他们打的不是那种很一波的或者是个人操作，而是脑袋中很清楚，其实就像奶绿那个会战一样，对，就是知道这个地方哪一个关键点是 point。对，要如何去反打，要如何在这样子的比较劣势的一个局面里面去找到一个契机。对，那 NK 这把是有做到，然后并且把球做回去。那 One Team 的其实他们的想法的方针比较单纯，只是没想到退不掉了。对，所以这个就是啊，我们这个礼拜哇，季后赛精挑细选的哇，对 ，HK 越打越好，而且完全没有想到啊，对，也不是完全没有想到，对，因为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到我们接的第二个环节。对，又要再次回顾再回，因为上礼拜其实已经算回顾了一次了，大家还记得这张图吗？对，那这个是最终的比分。对，我们现在要批斗上个礼拜的自己。对，最精彩的来了，复盘再复盘。对，那这个比分呢？首先那个拍手，干嘛？拍手给我好不好？大家这个我们有 VOD 坐镇，没错。上一次的预测，低潮老师啊。对，低潮老师在这边成功的预测到铁口，成功预测比分。那我记得冷面是讲了一个很四比二标准的答案，就是四比二，是最不得罪人的。嗯，哇，你是直接铁口直断，哇，就是来得罪 BNG 的，是低潮老师。但是你也不要不遑多让，我们也给冷面老师一个还要拍手 ，HK 表现力。完全的相信自己，不管我们前面几集多么吹捧完美，没错。这边冷面老师啊，喊出来了4-0，但却没有想到真的实现了。不，其实我没有喊4-0啊。啊，有，我记得你是想打满是不是？我对，我记得是喊打满，但他说 HK 赢。啊，对，然后我们两个都说 One Team 赢。对，后来结果是，我们两个是说 One Team 4-0吗？我们两个说 One Team 4-3，没有，我们两个说 One Team 4-3。哦，我很确定。
啊，真的假的？我没有讲四比零哦。怎么可能？你们我们都不能说四比零太冒犯了。啊、对对对对，是冠军赛我们才做四比零。哦 ，OK OK， 做冠军赛。因为我就记得那天我们是有讲四比零。对对对对 对, 對, 對, 對那总而言之啊，一个是胜败跟比分都对，一个是 Hashtag 相信，相信了一整季，居然真的把这个赛季高歌猛进的 One Team 给送走了。嗯、对对，那我们先回顾，那当然是再次恭喜两位，对，让大家知道我们就是这么专业的一个。当然哦，非常专业。你以为我们来搞笑的？对，为什么每一季都是请两位来呢？当然，因为是比赛，不是瞎看的，对吧？那最后，毕竟是我们节目的尾声，但同样也是这个赛季的这个赛事的尾声了。没错，对，我们还有两场要预测。那这次一样，我们会做下记录。对，对对对。那如果有。来下一季，差一点来生，来这么严重，录完这一期，下一季的神超漂亮，希望或者是类似的节目，我们再来佐证我们这个赛季的预测。没错，对，我们还有两个对阵组合、哦，同样大家也有看到这边还有一个框哦，就是 FMVP， 所以我们要预测接下来的对阵组合的比分以及 Final MVP 是给谁 ？OK。先从败部开始吧。先从败部开始。先从谁开始？先从阿妈主播开始吗？先从我开始。好 ，BNG 跟 HKA。这个我是看好谁 ？HK 的啊。对，那我会预测这个比较悬殊一点。悬殊哦。嗯，多悬殊。因为我原本的预测这边不会是打，就是不会是这两队打。嗯、但是我的预测里面。BNG 会是零的那一边哦，对对对对对，所以我们可是前面已经有一个视频，又不管，但是因为我真的有预测这一趴，所以我就只能那个维持我们那个不要那个什么啊，私底下都讲，然后上节目又不好意思讲，对，不行不行，阿嬷答案这边写个这个阿嬷的答案，喂，你视频签名仪式负责，哇，那到这边的话就有点难度了，对，比分的部分，对，但是因为那个人不在。那个人，哎、欸，那个人，对不对？那个人，哪个人？那个人不在的话，我好像还是预测 HK 赢。哦啊，这么挺啊？对对对，就是我哇，我原本的版本就是，如果是 HK 上去，嗯，就 HK 要夺冠。嗯，对，因为我就没觉得他会上去。原定计划是跟 One Team 要赢嘛？对吧？没错没错。他如果能上去的话，我相信 HK 会给大家带来不一样，毕竟。他们曾经有打过，再来就是每一季都已经支持过闪电狼了，也无聊了。OK， 所以我会选择支持，但是应该会打得很接近啊，因为这个对手就是闪电狼的，他的比分其实你可以看得到，他们其实这一季打的都很保守，一直在打很防守的东西，一直打很稳。对对对，你要打激进的点其实很少，基本上都一直在把容错拉得很高很高。对，很多场都是劣势的。你看你刚刚随便挑一个片段，基本上不是主堡爆了的，不是主堡以外都曝光了。对，差不多。对对，但他就是可以扛住，他算是一个很愿意去就是打得很让资源让他的一支队伍，所以会打得很慢。那当然 HK 也是打这种队伍，就是会打很久很久。对，所以这边应该是一个四比三。OK， 对，最后还是给满尊重了。对对哦， 那我们当我们不是，我有把理由讲完，不是单纯的给满尊重，对不对？是这两支队伍的队伍风格 ，OK， 会一直你来我往。对，然后因为就是你也可能会劣势，我也可能会劣势，但我们两个都会盯住，然后打的就是意志力，然后这我觉曾经历史就是这样子演的，没错。我再相信一次历史，有确实啊，上一季的也是年尾的冠军赛，很久没去南港看了。那 Final MVP 的话，这边会比较难抉择一点点哦。那大家如果看选秀那一集的话，其实大家都知道我们心中喜欢的这个类型大概是哪一些。对，对对对。所以，然后我这个人特别特别看重的，谁？就是中辅。那你不能把我的选走啊。对，所以我会选另外一个。哦。哎，如果要赢，这个人势必要跳出来。Kelvin。对。我想要选他，如果他能够跳出来带领 HK 获胜的话，嗯，该是他了。来 ，OK 吧？好，那我觉得这个阿嬷的梦就做到这边啊。你知道梦里什么都有，梦里什么都有了。好，你说现在要来一点现实点的了。没错，我这个人一向讲求你打出来的东西啊，什么团练你不要跟我讲团练，我只看你比赛游戏，只看你比赛内容，确实，没有只看你比赛内容。所以我觉得 HK 打 BNG 应该是 HK 会赢啦。啊，哎呦。哎呀，你也是给，你也是站我们这边的，我们已经 nice one 了，挺满哎。你说当我们三个人吹头一个人的时候，那个人就差不多了啊。你看那个人啊，那我觉得。那这个后面这一台后面是什么吗？死亡笔记本。不，我不信，我不信，我不信。啊，所以你觉得 HK 赢？那不管行不行，我觉得是4比2啦。我觉得两队
看起来差不多啊，因为我觉得 HK 打 One Team 的季后赛，嗯，对 ，One Team 有点太迷了，所以看不太出来 HKA 对到底有多强，会被横扫一定都是自己问题比较重一点，对对对。然后我觉得闪电打 BNG， 更多的还是闪电狼就是比较强的队伍，这个就没办法。我离这个有那么一点点小双标你，我觉得没有，一就是你状态不好，我一就是我比较强。没有，闪电狼就是那个、哦、他你看每一把他都被 BNG 压逆风啊，没有到每一把，但有些他就被 BNG 压逆风。我比较强，为什么我要逆风呢？啊他打回来了，哦，打回来了，这结果论嘛还是 One Team 有打回来吗？不是，他有打回来，现在零的会是他吗？对啊，确实，就还是赢了嘛，四比一了嘛，对不对？战绩就摆在这了，没错。你有什么意见？你看起来那个对我的言论有诸多不满。还有一个点，那代表就是 HK 有优势的时候不会被翻 ，BNG 有优势的时候会被翻，对吧？所以 HK 大于 BNG， 有没有？这样也算是另外一种对比。我们刚刚都讲劣势那一边，我们现在讲优势那一边也是这样子。好，有道理。所以你也是觉得 HK 要进决赛？嗯哼。哎，那就一样 ，HK 写在上面。嗯。我们这个签名也是负责哦，那个不然这个讲话要负责，谁还要讲？啊 ，OK。玉超老师，好，当我们 HK 进了决赛之后呢，我又是一年前的画面，我们重现在这个巨蟹时的冠军场、嗯。哇，那天钟老板还坐在台下，对，可惜没上去跟他打个招呼。对，我们这是有节目，下次都拿给他看。啊，没错没错，他看到就很开心，我们就可以去一起去吃饭了。哎、欸，钟老板还带着两个日本妹来看哦。来到了现场，就是帮 HK 加油。我们不知道，不需要这个，我不知道这么 detail。我看得非常仔细。你可以说，钟老板他带了两个朋友一起来支持自己家的队伍、哦。日本朋友，对，抱歉抱歉，讲错了，讲错了，日本朋友啊，来不及了啊，都回去了。然后呢，那我只能说，今年钟老板再来，这边只能带着 HK 回家啦，好不好？闪电狼4-0，四比零，四比零，哎，可以。就还是贯彻你的想法，轻松，好吧？我觉得这一季闪电狼就是断档的强，他看起来就是比其他队伍强。你说一二三名虽然看起来好像很近，但就是一、嗯，然后二三、嗯，然后剩下的就自己玩。哎、嗯，没有一，然后二三四，然后五六，因为那个运动啊，对，没错的，没错的，对。而且我觉得闪电狼选角比过往的闪电狼又更闪电狼的一点。我的意思就是说。他们越来越爱给三人线选很防守的组合，就像你讲的一样。当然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们三人线第，尤其是BO5BO7的第一把，他们都在选鱼人、伊耿、四加菲尼克，嗯，这三个很守的组合。然后他们那个以前还会给野凯选什么夏洛特加吕布这种没有办法打破口的野凯组合，嗯、他季后赛第一把就变了，就像我刚刚挑的那个 highlight， 他那一把是选绮罗加小琴嘛，那就会比其他选角。或者说其他角色来说，更好的去打出破口、哦、啊，对对，绮罗那个就是一个很血淋淋的例子嘛，没错，活生生的例子哦。对，那我觉得这样的闪电狼 GCS 至少 GCS 里面啊，我觉得应该是输不了的。那他的那对我们这个耳机传来，这个制作人说你前几季也是这样说的耶啊，那没有，他以前还会那个动歪脑筋，那代表闪电狼以前会动歪脑筋，闪电狼以前会觉得嗯，还是今天要不要给东路选破打破口，还是林口喜欢动歪脑筋？没有，你看他这一季越来越少，就是选就让中野辅。会一直往前冲的组合就不太会了，比较少了，比较少做那些年很冒险的，比较少了，大部分还是给野凯，而且这一季小詹就是真的无脑强啊，所以 FMVP Z 开头 N 结尾不是那个被淘汰的啊，是那个Z 开头 N 结尾，中路那个也是，哦，中路也是，是不是？没，中路是一结尾啊，又拼错了，对，他不叫正，对不对？好，小詹是你的 final MVP， 小詹就今年就是他的，今年就是他的年份了。好，确实，好，没错。蛋黄这一季是真的非常的猛，我说的啊，我说的，马上就形成了一个这个分歧点了。OK， 第三位那个冷妹老师，姐先签名，还是你要先来我了？好，嗯，先签名。OK， 好。那 BMG 打 HKA， 那其实我喜欢呢。长话短说，长话短说，直接来。好，反正 HK 这边一定是的原因，不是因为我单纯就是捧 HKA， 他不是吗？嗯、有一点点部分，但是，就 BMG 在第二轮，其实他们打的内容真的是我每看一把，不每看一个 BO 就让我失望一次，每看一分都痛苦。还以为是每看一个 BO， 每看一分就脱一件衣服这样子。嗯、对，而且他们季后赛对上闪电狼的表现真的是，就是明明有两把
是真的可以赢的，应该要赢的、嗯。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 Neil 当天生病，就他好像戴着个口罩，好像不舒服，嗯、所以第一把最后的力量才被企鹅给抓到，嗯、就直接送了。那我也不确定，就我排除这些因素，但我目前看起来，就 HKA 能够4-0问题，你知道最残酷就是这样，他最好有那些因素，因为如果排除那些因素的话，那很惨，那很惨，劣势了。他就是因为他今天的就是比较差一点点，所以才输的嘛，对吧？对，但排除了一些因素以外，嗯 ，CC 我觉得还是大于 Neil。哦，对，以整体来讲，讲话这么重哦，不给我们三冠王尊重，而且 HKA 已经收到 ，CC 有世界冠军吗？有啊，哎呀，真的有一座，还真的有，只是没有三座而已嘛。对，而且 HK 已经收购 One Team 的激励了、竟然就是已经被土拉激励完之后，哇，整个突飞猛进，没错，气起来了。不负责任乱讲，搞不好 BNG 也打不过 One Team， 对不对？没错，没错，没打谁知道？对对对，不知道嘛，对不对？但是，所以，嗯，就 BNG 这边我。觉得啦，还是一样。你说随便写多少，其实差不多，反正四一定是 HKA 嘛。对，我觉得他们可以拿个两分，差不多。我觉得两分，我觉得是最多的。啊，英雄所见略同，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好，所以你也是 HKA 晋级。我 BNG 看来又要逆袭夺冠了。OK，HKA 打闪电狼。就老实讲，嗯 ，OK， 如果闪电狼自己就是深信有这个冠军赛魔术的话，那。我要先看他们赛前会不会去可能拜拜一下，对，或者是用什么什么艾草洗澡什么的，我忘了，反正就是这么严重。我们的洗澡又到艾草了，对对，也不少。就如果他们是真的相信这个魔咒，那他们就是要他赢面就变低了。对，就他们应该要去想办法破解这个魔咒嘛。但如果他们没有这个行动的话，我觉得就老实讲啊，你说 HK。我会怕 BA 不，我会怕闪电狼他们选手心里面自己会内心就是哦，又踏上这个冠军舞台啊、哦，怎么又是这个场景？完了完了，我们会不会又再输了又再输？就是我怕他们会有这个心理的压力。哦，你说自己给到自己压力了？对，因为这个你每季都被人家这样讲，每次一直讲一直讲，没错。但我相信呢，其实老实讲。我看绿神这一季已经讲了，反正我们一定就是冠军，所以老实讲，我是相信绿神。好，但同时，我也相信 HKA。就是虽然说我讲了那么多，其实我也不知道自己在讲些什么，可是前缀有点多。对，反正好啦，老实讲，我就是老粉了。嗯，对 ，HKA， 所以 HKA 就是4分了。好，那闪电狼能拿几分？闪电狼这边我预计是0分。啊，对对对，啊，有这样的。对啊，那啊 BNG 这样子 BNG 大于闪电狼哎、欸，好吗？啊，上一次也是4-0啊。啊，确实 BNG 打闪电狼也是4-0。嗯，对啊，有道理。哎、欸，其实我觉得是蛮有道理的。没，就我的意思是，你看上一次这样，哎、欸，我们都觉得无限看好啊，会输就是直接就输到结束。哎、欸，没错，对对对，对对，他只有他刚刚那一段，我只有另外一个思路的反面可以去不同意。好，电狼如果没有去拜拜，没有去搞那些有的没有的玄学的东西，怪力乱神的，这样还是对的。我跟你讲，电子就是他，就是要相信自己。他永远都不能去想那些，他永远就在想我这个赛季要打的游戏内容，我要打的这个硬实力的东西。哎、他永远都要 focus 在这里。有道理。他只要像你刚才，他只要开始想要求神拜佛，我要借助这样心灵的，他一开始都弱别人一截了。这些力量，然后去依托在那边，那这场比赛走得很远，4-0。哇、哦，对他如果没有去，今天就是像那个奶绿讲的，我们这一次就是比较强啊。对对对对，那他们就会赢。好，对对对，好，那你的 MVP 要给谁呢？那 MVP 我只能给我这一季 HK 的唯一大腿，超级灵魂，没有他 HK 走不到这。这是 C 耶，西神哦，第三个 FMVP， 三个这个结果只能给 C 耶了，这没办法。只有就是我们有两个人看好 HK， 一个人看好电狼。闪电狼。对对对对，但是居然那个 FMVP， 我觉得我们大家也是那个、啊、刻意把这个效果把它做好了。对，不要每一季大家的就 you know， 我们不要把那个目光的焦点、全部的风口、舆论的压力都挂在那个人身上。对对，因为我们这一季就是这么多人都跳出来接管比赛，就是这么强，大家都很强，大家都这么厉害。对，所以这个大家一定要。准时收看，没错没错，对对对，10月26号，没错，这最后的两个波期到底是不是新王登基，还是这个电狼能不能圆梦，
还是 HK 的逆袭之路，没错，对，还是 BNG 被我们这个直接盘活了，对，三种解答，就希望大家当天可以一起这个见证新的这个历史了。好了，那我们今天的神操作漂亮的节目到这边告一段落，谢谢大家，谢谢两位，谢谢各位，那我们如果有下一季的话，再见了，大家晚安，拜拜，拜拜。